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呢又是我啦。那么呢，今天玩些什么呢？那么今天就是玩这个英文不会读这个东西，这个名字，这个游戏了。那么呢，这个游戏好玩的地方在于哪里呢？这个游戏好玩就是你可以打那个开飞船或者车，有人是飞起来的。然后呢，你筹够100个游戏币，你打完一局就会抽奖。我就抽了这个龟头，不要想歪歪。我抽了很多，我在尝试做这些，可是不是成功，很难做。我现在是做这个东西，可能会成功，希望吧。但愿吧。那么呢，我现在做了这个飞船，挺好的。这个飞船我自己弄的，这个挺好。我现在开完一局，然后输了，我就教大家们如何的去弄一艘飞船。然后这些是金币，我们要吃掉这些金币。这些金币就是那个游戏币，你吃了之后，那么呢，上面这艘飞船呢扔下来的不是什么炸弹，是那些燃料，那个油下面绿色的就是那个燃料。啊，我的 fuck 奖！我的记录是6000多，那么呢，按这个100块。就会帮你抽奖，抽到一艘飞船，什么鬼？我100块就抽了这个垃圾。好，我今天就教大家如何来弄一艘飞船。首先按这个工具上，然后呢，这个是加速器，它会加速的。然后呢，你就可以按随意挑选这些颜色方块。然后按在上面那个点，就会弄到一艘飞船出来。那么呢，我们现在尝试一下弄一艘新的飞船。我尝试一下做一艘刚才那个。然后呢，你做的空间不要太大，要不然很容易撞到那些车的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做了一遍。如果你做的方块越多的话，那么呢，它就会的油量就会多。如果你的做的方块越小的话呢，对不起，你的油量只会小到妈都不认得。我们现在要弄一个帅帅的飞船出来。
是干嘛？有人会干这些黄色的东西？然后我们就在这里弄个跑步。那么呢，我们在这里弄2个推进器，类似。好了，我们的飞船就这样，看看能不能起飞了。按中间这个按钮，来，我们试一下。这个应该失去平衡。哎，才100多，那个流量。没办法，我们做的方块太小。哎，200多米，才200多米啊！我们就，哎呀，干嘛？干啥嘞？我们来试一下刚才拿到的那艘飞船，试一下啦！是刚刚拿到的那个是哪一辆？这个吗？好像是这个啊，不是吗？这个哪一个啊？都快镜头了耶！哦，这个不是这个，不是，还有一个的，我记得明明还有一个。我记得的，是这个吗？怎么可能？我刚刚是拿了一艘飞船。这个吗？观众们也看到了是吧？我的确啊。坑操！算了，我们试一下刚刚那首，就是像个蚊子的那首，蚊子，香港那个大蚊子在哪里？大蚊子，是你了。
好，它的流量是300多。暂时没有大碍，可是他做的范围太大。啊，我勒个 fuck！ 他做的范围太大了。我尝试一下改进，把它改一下。这个，我都快要气降市长，我操！怎么可能？去你的，回家吃奶。回家喝奶去了。好，那么好吧，我们先到这里啦。那么如果你们喜欢这段的游戏的话，你们就订阅我吧。再见。